約伯記第29章。約伯又接着說：惟願我的境況如從前的月份，如神保守我的日子。那時他的燈照在我頭上，我藉他的光行過黑暗。我願如壯年的時候，那時我在帳棚中，神待我有密友之情。全能者仍與我同在，我的兒女都環繞我。乃多可使我的腳，磐石為我出油成河。我出到城門，在街上設立座位。少年人見我而迴避，老年人也起身站立。王子都停止說話，用手捂口。首領靜默無聲，舌頭貼住上膛。耳朵聽我的，就稱我有福；眼睛看我的，便稱讚我。因我拯救哀求的困苦人和無人幫助的孤兒，將要滅亡的為我祝福。我也使寡婦心中歡樂。我以公義為衣服，以公平為外袍和冠冕。我為瞎子的眼，瘸子的腳。我為窮乏人的父。素不認識的人，我查明他的案件。我打破不義之人的牙床，從他牙齒中奪了所搶的。我便說：我必死在家中，原民作窩中，必增添我的日子，多如塵沙。我的根長到水邊，露水中夜沾在我的枝上。我的榮耀在身上增新，我的弓在手中日強。人聽見我而仰望，靜默等候我的指教。我說話之後，他們就不再說。我的言語像雨露滴在他們身上。他們仰望我如仰望雨，又張開口如切慕春雨。他們不敢自信，我就向他們含笑。他們不使我臉上的光改變。我為他們選擇道路，又助守衛。我如君王在軍隊中居住，又如吊喪的安慰傷心的人。